你的这具身体归我了，赛罗奥特曼。不好了，兄弟们，贝利亚的亡魂来了，他要夺舍赛罗的身体，要想办法拦住他。太迟了，一切都来不及了。俺はゼロであってゼロではない。ゼロダークネスとでもしておくか。什么黑暗赛罗？这下怎么办啊？哎，不对，等一下，看起来他好像没有什么恶意啊。那咱们就必须想想别的办法，让赛罗奥特曼变回原来的样子呀。兄弟们，你们的一键三连可以给黑暗赛罗召唤僵尸罐子，只有不停的战斗消耗他的体力，我们才能唤醒赛罗奥特曼。来吧，这一把必须胜利，咱们随便开一个冰车僵尸，好办，看看这个黑暗赛罗的实力究竟有多强吧。我的妈呀，居然一发就太强了。这一排应该都是冰车僵尸，给了个三叶草，现在暂时还没啥用处，最好能够来俩核弹啥的，要是给个纳斯蒂斯号那就更好了。 Nice， 我去，你还真给啊。行，那咱们继续，给了一些不怎么地的植物，那这就是最后一个冰车僵尸了。来，让我看看，怎么又来一个黑暗赛罗呀，过分。第六排是铁门僵尸，那第四排是啥？居然是二爷。不过还好我这里有个樱桃炸弹，来吧，直接炸。哦，终于来了，苏醒吧，赛罗奥特曼。这就是赛罗的全新形态，银河闪耀无限赛罗。兄弟们，你们应该也注意到了，我们的卡槽里也是银河闪耀无限赛罗，场上另外还有一个闪耀迪迦。那我们的实力不能说是大幅提升，只能说是巨幅提升了。那这一局胜负已定，上吧赛罗，送这些僵尸们回老家吧。不错呀，这个形态的赛罗真的很强呀。咱们最后还剩下15个罐子，那就把它们全部消灭吧。行了，就剩最后一个罐子了，里面是啥也不用咱们多说了。既然要打 boss， 那就得做好充分的准备。咱们攒够阳光，把场上全部放满赛罗奥特曼。2000 years later， 哎呀，终于够了，辛苦你了，格里乔。来，直接开最后一个罐子。这家伙有点眼熟，兄弟们，好像从哪儿见过呀？那等他下来的时候，我得好好看看。我去，邪神格里姆德，行吧，看看能不能一波就把他干掉。这也才把格里姆德打到个半残废而已啊，还损失了我这么多赛罗。不过无所屌位，反正我场上十几个赛罗还顶不上一个令家奥特曼，笑话。行了，到此为止了，赛罗奥特曼使用无限极速射线，给他致命一击。